湖北属于华中，是个江河属性很强的地方，长江在它境内穿省而过，全省点缀着1300多个湖泊，人送外号千湖之省，九省通衢，是全国湖泊最多的地方，坐拥着全世界最大的水电站。湖北是楚国的龙兴之地，好多人纳闷为什么湖北简称鄂不是简称楚呢？湖北老铁的祖先在山西襄宁，4000多年前是一个捕鄂为生的部落，就是捕鳄鱼。鄂是个通假字，有很多写法，鄂也叫鄂。商朝时鄂国是个重要的诸侯国，鄂国侯因为跟商纣王结下梁子，一口气迁到了今天的湖北黄石，定都建国。春秋时候楚国占领了鄂国，把首都迁到了鄂国，在此安居200多年。后来给湖北定简称的时候，问题就来了，湖北要是简称楚吧，楚国龙兴800年，地盘太大了，山东、安徽、江西、河南等都有它的地盘，都跟楚国有关系，所以最后只能选鄂，历史悠久还能服众。湖北啊，毗邻陕西、河南、安徽、江西、湖南、重庆6个省市。好多朋友讲话了，那不对呀，湖北不是九省通衢吗？咋才6个省市啊？九省通衢里的九啊，说的是虚数，为了表现湖北的交通便利而已。湖北除了江河还有名山，我们小学地理课本上的秦岭、大别山、大巴山、武陵山都是湖北的名片。武汉的江河跟高山一交手，整出了一大片平地，名叫江汉平原。湖北的武汉、荆州、荆门、襄阳等城市都位于这一片。由于三面环山，荆州、襄阳在古时候就成了兵家必争之地。神雕侠侣里的襄阳大战写的就是历史上的真实事件，郭靖死守襄阳，英雄侠义令人动容。还有荆州更大名鼎鼎了，《三国演义》里近一半的故事都在围绕荆州展开，荆州也号称半部三国史。关羽、关云长还在荆州给后人上演了生动的《大意失荆州》，千万可学不得。湖北坐拥地级市12个，每个城市都有一个故事。十堰是卡车之都，是武侠名山武当山所在地。宜昌是一个跟三峡划等号的城市。武汉就更不用说了，是个跟小龙虾、辣鸭脖划等号的城市，也是座英雄的城市。在近代史上，武汉自带一身的考点。黄冈是个令人上头的城市，黄冈密卷无数考生的噩梦。俺们山东还1:1援助过黄冈，对，麻烦以后给俺们山东考生出题出简单点，你多在湖北喝一个吧，喝一个吧。